我是飞行者李小白，我现在在云南的省会城市昆明，现在是在它的环西桥上，这里有一个湖，然后最主要今天要说的是昆明的海鸥又来了。昆明的海鸥呢，是每年的11月份左右大批量的来到昆明，会在昆明的几个主要的有水的地方，然后这种海鸥就叫做红嘴鸥。曾经有科学家有记录过他们的那个去向，就是有一部分是来自青海的青海湖，有一些是来自内蒙古，然后最远的话是来自西伯利亚。他们也是昆明人的老朋友了。在昆明有几个点是观海鸥最好的地方，一个是翠湖，一个环西桥，还有一个是海埂大坝，就是滇池边。每年一到冬天，海鸥就会在这些地方聚集，然后一直到次年的3、4月份才会离开昆明。他们会到昆明来定居，也是因为说昆明的自然环境，它的生态还有气候比较合适。搜索飞行者李小白，关注更多旅行航拍内容。